嗨，大家好，我是 Taker， 我创造了网页基础15天的线上训练课程。好，那这几年呢，我在一些教学机构，好，比如说刀啊，好，或是 Alpha Camp， 使用这套系统，好，那顺利的帮助了许多朋友呢，进入网页开发的世界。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影片呢，是从 HTML 加 CSS 课程中截取出来的一些段落，分享给大家。好，这个影片讲的是 CSS 的细节调整，那我们来看看有什么东西吧。今天呢，我们讲的依然是 CSS 的 style， 不过呢是比较偏内容的部分。好，首先呢要介绍是 box model。那 box model 讲的是什么呢？也就是这坨东西。好，有 margin、border、padding， 还有里面的宽跟高。好，那这坨东西呢，在每个 HTML 元素里面呢都有。不管是 div 啊、a 啊，或者是 p 啊、h1， 它们都有。它描述了本身的宽跟高、留白，还有外框，甚至跟其他元素之间的距离。我们来看一些例子。好，下面这个画面呢，我画了方块哈，这个呢就是一组内容。那它们彼此之间的距离呢？它们彼此之间的距离就是 margin。那这个方块里面呢，从边界到图片之间这个留白，边界到图片之间这个留白就是 padding。好，写法就像这样，margin 跟 padding。因为 margin 跟 padding 呢，还有分上下左右，所以我们可以针对 margin 的右边跟下面去做设定。右边跟下面。好，所以我们在这边有一个 margin right 跟 margin button， 我们可以个别去做设定。好，那 padding 呢？我们看一下第三个 padding， 它就没有特别的去指定，表示它呢一次就设定了 top right button 跟 left 这四个，也就是上下左右一起设定的意思。好，那这就是 margin 跟 padding。好，接下来呢，我们介绍是 width， 就是宽度。这个呢是上次介绍的两栏式排版的范例，用的是 flow left 跟 flow right 去达成的，对吗？还记得吗？但是呢，我们必须对它设定一下宽度，不然预设的 div 呢是会占据整行的。什么意思呢？好，我们直接来看这个例子。这其实就是我们刚刚的两栏的设定嘛。我设定了 flow left 跟 flow right。但是呢，因为它预设的 div 是 display block 嘛， display block 就会占据了一整行，所以他们现在看起来并没有两栏的这种排版，对不对？好，所以呢，我必须去对它设定一下宽度，它才能达到两栏式的排版。好，所以我在左边的 post 这边，我加上宽度的设定，比如说我给它 70%。它就占整个宽度的 70%。 好，那我右边呢就给它设定 30%。 好，所以就看到两栏式的排版就出现了。好，一个在左边，那给它 70% 的宽度，右边是 30% 的宽度，就可以像这样。这边呢有一个特点要跟大家聊一下，也就是 width 很单纯。好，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这个 box model。当我们设定 width 是200 pixel 的时候呢，中间这个蓝色框框就是实际的宽跟高嘛，对不对？好，所以它的宽就变成200 pixel， 对吧？好，这很正常啊，会有什么问题呢？好，因为呢，其实对我们来说 ，border、padding 跟里面的文字、图片这些呢，其实都是我们所谓的内容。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例子哈。好，就像这样，其实呢，这一整个方块包含了 border、padding 跟文字，这整个才是我们所谓的内容。对我们来说，这才是内容嘛。好，设计师呢，可能就跟你说，好，我这个方块呢，好，就是200个 pixel。好，那我要有一个框4个 pixel， 那里面呢，到文字之间距离，帮我留白20个 pixel。好，所以我可能就这样下了。好，宽200，一个宽200嘛。好。border 10个 pixel， 留白20个 pixel， 好，看起来很正常啊，对不对？可是呢，结果会变成这样。好，为什么呢？
因为呢，我们刚刚设定的宽的200呢，实际上就是这个内容的意思。好，所以呢，我们刚刚另外设定的 padding 跟 border 就变多出来的了。好，所以就会像这样，我们设定了宽200，好，加上 padding 左右各20 ，border 左右各10，加起来呢其实是260，好，多出了60个 pixel 这么多。好，那怎么办呢？算数学咯。其实呢，我们是想要整个是200个 pixel， 所以呢，我们要扣掉 border、padding， 好，这两个加起来是60个 pixel 嘛，所以剩下的宽度呢，其实是140。所以我们要真正设定的宽其实是140个 pixel， 好，是不是有点麻烦？好在呢 ，CSS 后来多一个新东西，叫做 box sizing。box sizing 呢，就是在跟你说，好，这个 box model 呢。我们要去设定宽度的时候，它会去怎么去规划？然后它有两个值，预设是 content box， 就是以内容为主来描绘 box model 的宽度。好，就像我们刚刚的例子 ，width 很单纯，对不对？好，我们以内容为主来调整宽度，也就是蓝色那一块。所以呢，当你设定 width 是200的时候呢，它就是把蓝色这一块呢设定成200 pixel。好，那我们 box sizing 如果设定成 border box， 也就是另外一个值 border box 的时候 ，CSS 呢会从 border 开始算起。好，里面的所有东西加起来呢，才是你设定的宽度，也就是 border 加 padding 加内容，才是你设定的宽。好，所以当你设定了 border padding 之后呢 ，CSS 会自动帮你算好内容的实际宽度是多少。好，那算出来也就是我们刚刚的140。所以我们再也不用自己算，电脑会帮你们算好。好，这个就是 box sizing border box， width 再也不单纯了。好，那我们 box model 呢，还有一个属性叫做 border。好，这个例子很像我们刚刚讲的 margin 跟 padding 的那个例子嘛。好，只是我们加了黑色的边框 border， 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border 的属性怎么写哈。border 呢，主要有三个属性。width 呢就是框有多粗，好，那 style 就是框的长相，比如说 solid 就是实线，啊 ，dotted 就是虚线，好，那关于 style 的话，大家可以点我投影片里面附的连结去看，有一些不同的值可以设定。好，那 color 呢就是框的颜色，那下面呢这个是它的简写，哦 ，border 呢配上我们刚刚说的 width、style、color， 把它写在一起。就比较简单，一行解决这样。好，这个是 border。好，所以呢 ，box model 就是 margin、border、padding， 还有 width 跟 height， 好，这几个去组成。哦，我还有一个东西要说哦，就是他们的简写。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简写。好像我们刚刚看到的 margin 跟 padding 有上下左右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个别去设定，好，上下左右嘛，对不对？上下左右。不过呢，我们也可以简写成这样，我们直接用缩写 margin 或 padding， 它就呢一次把四个值丢进去。好，那我们就可以直接透过这样一行就分别设定了上下左右。好，那这里的顺序呢，其实是上右下左。然后其实呢，就是从上面开始去做一个顺时钟的顺序，哦，上、右、下、左，对不对？一个顺时钟的顺序。不过有时候呢，你会看到少于四个值的设定，好像这样三个是什么意思呢？简单的说，就是我们的 left 被拿走了。好，那 left 的值是多少呢？好，当你用简写的时候有缺少的值 ，CSS 会自动帮你找到对面的值，哦，去帮你补起来。好，所以像 left 的对面呢就是 right， 所以 left 的值就是20个 pixel。好，所以如果我们现在只有两个值的话，也就是少了 button 跟 left 嘛，对不对？那就会由对面的 top 跟 right。来把它补齐，
所以就是10个 pixel 跟20个 pixel。 那简单的说呢，两个值的时候呢，就是上下跟左右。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只有一个值的时候呢，它其实就是全部设定的意思。好，那这就是 margin 跟 padding 的简写。好，那 border 的简写呢，我们刚刚有提到，那就不多说了。Font 是在做什么呢？好 ，Font 就是在改变文字的呈现方式。首先，我们先来看 color。color 呢，就是文字的颜色。颜色呢，有一些名字可以直接使用，好像是 red、blue、white 等等。好，那另外呢，一种写法叫做 RGB， 哦，也就是红色、绿色、蓝色三个颜色去搭配，哦，从0到255，哦，去搭配出不同的颜色。这个是 color。再来呢，我们看 font size， font size 就是字型的大小啊。常用的有 pixel 跟百分比。好，那 pixel 呢，就像你用 Word 设定字型大小一样。哦，那百分比呢，则是依据当下的大小做调整。哦，当下的大小是什么呢？哦，通常呢 ，tag 自己会有预设值，或者是继承父亲或祖先传下来的字体大小。哦，那再依照这个大小呢，做百分比的调整。啊，比如说预设值或者继承下来的字体大小呢，原本是10个 pixel。好，那我们设定 120%。那就变成12 pixel 这样。好，接下来我们介绍 line height。line height 呢就是行高。好，它的写法很简单，就是用倍数去算。好，比如说我们下一，就代表它是一倍的字体大小当做行高。好，比如说现在字体大小是12个 pixel， 那一呢就代表它的行高是12个 pixel。好，那我们如果下2呢，我就代表它是两倍的字体大小当做行高，那在这边也就是24个 pixel， 它依照当下的字体大小呢去算倍数。好，这是 line height。再來呢，我们介绍 font weight。font weight 呢就是字体的粗细，有分 normal 跟 bold， 就是一般跟粗体嘛。好，那我们也可以用数字来表示，像100、200、300、400到900这样。好，那400呢其实等于 normal， 好，那700呢就是 bold。 好，不过呢这些粗细也要看字体本身有没有做，因为呢很多字体呢可能只有 normal 跟 bold 而已。好，那甚至只有 normal 或者是只有 bold 其中一个。好，并不是你想要下什么粗细就可以看到什么样的结果。好，所以当你下了方位而没有反应的话呢，其实不用太紧张，因为这可能是字体本身就没有这个粗细。好，可以看到我们的 normal 呢跟400其实一样的粗，那 bold 呢跟700也是一样。好，那200呢，因为这个字体没有这么细的设计，所以看起来是跟 normal 一样而已。好，这个是 font weight 字体的粗细。好，再来我们看 font family， 就是所谓的字型的设定。好，字型呢其实就是把字型的名称写上去，像 Georgia 呢，它就只有一个字，所以我们就直接打上去。好，那像 Times New Roman 呢，好，超过两个字以上，好，中间有这种空白，好，那我们就用双引号把它包起来。好，那为什么 Font Family 我们这边要设定好几个呢？好，因为不是每一台电脑都有你设定的字型，好，所以当第一个 Times New Roman 它找不到的时候呢，电脑就会往第二个找，好，也就是 Georgia。一个找不到，他就去找第二个。好，那当第二个他也找不到的时候呢，好，他就去找第三个 serif。好，如果真的最后连最后一个都找不到，好，他就去用你电脑预设的字体去当做你最后要显示的字型。那有一些字型呢是大家电脑上比较常有的，也就是设定完呢比较容易在大家电脑上看得到，好，他们叫做 website fonts。通影片呢有附一个连结给大家，需要的时候可以去查一下。好，大家可以喘口气，因为比较复杂的差不多讲完了，剩下是比较简单的。好，那我们接下来讲的是 text。 CSS 权重英文是 specificity。 好，那它是什么意思呢？好，它就是说当你对一个目标设定 CSS 的时候，
如果你有重复设定到的属性，哦，那CSS会选哪一个呢？好，那一般的想法，哦，就是，哦，我新写的CSS 会盖掉旧的，哦，那也就是后来才写的那个CSS 呢，会盖掉原本写的那一个。哦，像这个例子，我们看一下左下角CSS 那一块，哦，原本的 block 我们设定了淡蓝色的背景，对不对？但是呢，我后来在 green 的身上加了绿色的背景，所以它就变成绿色了，因为新的盖掉旧的嘛。这时候呢，我如果不小心又多写了一行黑色的背景，这时候呢，真的新的会盖掉旧的，就变成了黑色。所以目前看起来呢，同样的 CSS 属性，最后决定要用谁呢？似乎就是看谁才是最新的，最后写的嘛，对不对？但其实呢，没有那么简单。好，这就是我们要讲的 CSS 权重。其实呢，当我们在写 CSS 的选择器的时候呢，我们写的选择器呢有一个权重的计算方式。好，当遇到同样属性要被覆盖掉的时候 ，CSS 会选择权重比较大的那个为主。好，像我们这边权重最大的其实是 ID， 好，再来是 class 跟属性。那最后呢，才是一般的 tag， 就是我们的标签。好，只有当权重是一样的时候 ，CSS 才会以比较新的那个为主，去盖掉旧的。所以刚刚的例子呢，正是因为 block 跟 green 的权重是一样的，哦，所以才用比较新的绿色当做它的背景颜色。好，那我们选择器的权重到底怎么计算的呢？好，我的分享就到这边。好，那还有更多的内容在正式的课程里面。如果你觉得还不错呢，就欢迎加入我们的课程。See you!